Hello，各位亲爱的观众老爷们，大家好！感谢收看三好大叔为您带来的 DOTA 二直播比赛解说。现在给大家带来的是2023年的利雅得大师赛小组赛，老干爹对战 EG 双方 BO2 的第二场比赛。在第一场比赛当中呢，虽然说是经历了一个非常非常神奇的一场比赛啊，但是呢，老干爹还是有惊无险的拿下来了。那么在第二场比赛里面 ，EG 掏出来了米波这个英雄，电锯手 TA 蝙蝠骑士大牛加上一个米波，老干爹的阵容是中单的蓝猫，然后在最后两手对方搬掉的是美杜莎和一个小黑，此前搬掉了虚空小娜迦加上血魔这三个大哥位，那这样的话最后一手还剩的一个大哥位，老干爹选择给西罗拿出来的是 TB 啊，确实好用的 C 已经不剩下谁了。拿个 TB 的话呢，没什么毛病。米波啊，中单的米波，那这样的话是三号位的地缘绝手，还是三号位蝙蝠骑士？应该是蝙蝠骑士 ，Vesper 的绝活英雄之一，甚至是他的最顶级绝活英雄之一。Five seconds remaining。不得不说的就是 EG 在最后一手选择拿米波出来这个选择。在老干爹第三手已经拿到毒狗的情况下，并不是一个太好的选择呀。毒狗的关可以把米波的合体 A 杖合体超大米波直接给让它掉下来啊，让它掉下来。然后呢，在这里再给大家说一个之前测试过的东西，方便大家回头可以去和朋友聊天的时候，这个平心静气的，对吧？心平气和的去。在朋友的面前去炫耀一下啊，炫耀一下，就是血魔的大招如果给到米波的分身的话，然后这个时候米波呢使用这个超大合体啊，米波使用超大合体，这个超大米波合体之后，那么你这个时候无论怎么溜的都是不会掉血的，无论怎么溜的都不会掉血，不管是你合体后的这个超大米波。还是原先中了血魔大招的那个分身，在你的超大米波解体之后都不会掉血。如果你的分身中了血魔的大招，这个时候你用那个扔出去的那个技能，把中了血魔大招的克隆体扔出去了，它也不会掉血，它在这个扔出去的路径上面也不会掉血。当然在落地以后这个东西还会存在，只不过就是一般来说我们也不会轻易的去把它踢出去。然后但是这个里边有一个有一定欺骗性的是什么呢？当你的克隆体中了血魔大招之后，你合体成超大米波，这个时候你走路的时候是会有血魔大招的动画特效的，这个特效是存在的，但是它不生效，伤害效果没有。如果是本体中了的话，就是正常，就跟正常中了这个血魔的大招是一样的。本体中了，你走路就是会掉血。如果是超大米波中了血魔的大招，就是你合体以后中了血魔的大招的话，就只有你的本体会掉血，分身是不会掉的。那不等于直接驱散了吗？不算直接驱散，它的效果会持续存在，只是不生效。这场比赛老干爹这边一上了，哦，这个关给的不错，然后呢炸出来，再加一个长矛钉上去，看一下这个铁能不能直接给他杀了呢？丢一个手榴弹，接着往前追，里面再给一个伤害。Planet 手里面还有没有下一个手榴弹？我们看一下，没有了，他只有一个手榴弹。只有一个手榴弹的话，狮王在另外一侧，感觉要死啊！这个地方再给上一个平 A 啊，没死，差了一丝儿。这样的话 ，Vesper 再扔一个手雷，再扔一个燃烧瓶过来。这个燃烧瓶的燃烧伤害不太够，吃树直接吸回来了，还让对方吸了一口。这样两边都是有一个单位，差一丁点让对手拿到一血。狮王那边就送塔了，不是说错了，狮王回家了，狮王回家了。然后这个大牛 TP 下来。关于血魔克隆体大招的那个东西，它不是一个 bug 啊，因为克
克隆体这个东西在合体以后，你大约可以把它理解成是它被关到了异次元，就类似于被黑鸟关了的这么一个状态，属性给到了本体，本体则是属性是给到了这个米波的本体，然后这个克隆体自身是被关到了异次元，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机制。老干爹这个阵容怎么处理米波？老干爹这个阵容不太好处理米波，说实话，虽然毒狗可以去解决超大米波的问题，但是毒狗解决不了他不超大的时候，正常大的时候他不太好解决。玩了猫在中路，再继续进行一个正反补的欺负人。现在米波的补刀呢是3-1，蓝猫的补刀是10-6，这场比赛又是完完全全的把对方的中单打爆的一个状态。蓝猫11-6，那么上路的 TB 是5-3，对方的米波只有3-1，还是一个彻底被打爆的米波啊。正反补相加的话，跟自己己方四号位的电锯手一样多，电锯手2-3，米波4-1，加起来都是5。现在蓝猫15-7，在中路呢，把对方的这个米波压的是完全站不了线。这个米波可能需要苟到四级了，苟到四级才能有效的来进行一下发育。打了2分多钟还没有爆发一血啊！这个前期虽然两边进行了一波非常凶残的进攻啊，对于对方的一个点位，但是最终都没有能够完成击杀，在抢壶的时候。接着追一下，再给哦，这层油被对方给闪开了。Planet 的这个油其实给的方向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只不过这个大牛走位骗了一下。里马尔斯一个长矛定上去，然后反补掉了远程兵 TA 被定上去以后呢，触发了人马的踩地板，踩晕之后，人马这边又打掉了一个近战兵啊，这一波补刀直接是一波血亏。土狗这边再关一下 TA， 然后再抢一个大人马，下路这边的发育也是相当的顺。虽然 TA 有15个正补啊，从正补的数量来看还不错，但是马尔斯的发育是丝毫没有受到干扰。13-7，这里四级的米波一个网住老奶奶过来以后呢，看一下有喂饼没有，有喂饼，然后一个平射，两个米波一波输出。哦，这波蓝猫是被对手的米波给带走了。老奶奶的一个支援成功，看一下毒狗有没有关。哎，毒狗有关。这个米波的操作能不是这个稍微专业一点吧？我觉得哪有当着毒狗面，毒狗的技能也不算，然后就 TP 的呀？这个真的太实在找不着什么角度夸，好吧？实在找不着什么角度。他说 BP 时选手名字后面的中国号是什么意思？中国号，那个是他们的工会名称，应该是。有一种就是这个，就刚才的米波的那种 TP 啊，有一种情况下是会出现这种 TP 的，就是利用 TP 来骗对方过来打断自己，然后完成反杀，这个是有的。但是刚才那波明显不是，因为没有这个机会。这边蝙蝠骑士再接着烧四层油，一个平 A。Vesper 的蝙蝠骑士现在的补刀呢，21-2。跟 TB 相比的话，正补是差不多的，但是反补落后一些。这里卫兵砸晕一个燃烧瓶，炸回哦，炸到了高台上。哇，这个西罗可是真的没办法呀，这不是西罗自己走位不行啊，这真的是对方，你只能感叹对方炸的有点太准了。而西罗他的走位已经是在避免被对方炸回去了，但是没想到对方的这个炸不回来。
但是给炸到了高台上，这就有点难受了。他说这场比赛两边阵容看好谁？这场比赛我个人比较看好 EG， 比较看好 EG 的阵容。当然我并不知道他们的米波功底到底能到什么程度啊，米波的这个水平能到什么程度。这边看看第二个米波过来，然后呢毒狗这边非常冷静啊，关了一下刚过来的这个有网的蓝猫支援过来以后，看看这个米波一个忽悠大牛一脚踩，然后这个时候 Planet 还是被带走了，蓝猫想要杀对方一个米波往上追，漂亮，这波应该可以杀了， Nice。马尔斯支援过来以后加上蓝猫的输出，最后是牛的马尔斯完成了一个双杀。蓝猫没有拿到人头稍显可惜，不过对于蓝猫来说问题不大，因为他本身经济就遥遥领先对手的米波。西罗又炸了，西罗这场比赛 TB 在上路没办法，这个没办法，这块留一个，留着这个 TA， TA 开折光，不过这个折光被秒破，回头打两下，这边再 打一下，蓝猫一个拉过来，最后是被蓝猫拿到，但是 Vesper 在上路这里又是单杀掉了吗？不是单杀，还是配合了一下大牛，完成了对狮王的击杀， TB 已经钻野了。 TB 这个大哥位他比较好的一点就是前期对线打不过我可以尽早钻野，毕竟有幻象，毕竟有幻象。Dire's top tower is under attack. Dire's top tower is under attack. 这块蓝猫飞过来，拉一下，狮王这里墓碑插起来，蓝猫再拉，留住对手的 TA， 这个 TA 这波，队友在救，蓝猫再跑一下，蓝猫这波一换一了，感觉大概率。马尔斯有没有大？有，可以，蝙蝠骑士拉住这个蓝猫，直接拉到外边来，蓝猫这块稍微回了一点蓝。TA 利用自己的陷阱是烧死了对方的一个狮王，然后蓝猫飞进塔下送塔，可以。这一波莫言很聪明，我把这个人头送给防御塔，这样的话给到你们的钱就会很少很少很少。但米波的经济已经是追到了和蓝猫并列，这个就有点快了，说实话。虽然米波这个英雄 EG 的中单一直是会用的，但是因为在国际顶级赛事此前米波这个英雄不太受重视，所以不知道他的这个米波实力到底怎么样，尤其是在一线职业队伍的比赛里面。其实有一个英雄我突然想起来了，他米波应该是可以用的，是谁呢？妮莎。其实妮莎是会用米波的，而且妮莎的米波是在之前的比赛里面就用。哦，漂亮，这个长矛非常准，定到了牛尾巴上。刚才这个位置这根长矛是直接定到了牛尾巴上面，把它给定到墙上了。妮莎的米波我估计未来应该是能看到。感谢比利八七零九四幺幺三幺零四老板的灯牌，感谢东禅梦蝶老板的灯牌，还有各位老板的牛蛙和小花花，谢谢各位支持。
现在蓝猫的经济和马尔斯、TA、米波这四个人的经济是并列第一，然后紧随其后的是蝙蝠骑士和 TB。从 Vesper 他的蝙蝠骑士的实力来说，现在他这个经济，其实不算好，讲道理的时候不算好。不过 EG 这场比赛的整体的经济现在还可以，老干爹在经济没有领先优势，不像上一场比赛那么大优势的一个情况下，中期的节奏可能又要被对手给带崩了。我个人觉得，就是老干爹之前有观众一直在吐槽，就是现在 Planet 这个四号位的英雄基本上就是有蝙蝠就玩命抢。其实老干爹抢蝙蝠这个做法呀，主要是因为他们自己实在是不愿意去打蝙蝠这个英雄，但是蝙蝠却上前两手班位又太不划算了，所以他们一直在抢这个英雄，一直在用这个英雄。老干爹和星辰基本上看见对面有蝙蝠骑士，老干爹和星辰都打不过。蝙蝠的中期带节奏能力过强，而这个时间老干爹和星辰都是以刷钱为主，然后就会被对方不停的滚雪球就滚没了，滚着滚着这个整个比赛这个地图的占有的区域资源点位就没了。所以老干爹一直在选这个蝙蝠骑士，有我个人看下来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以抢代单，因为真的打不了。TA 这块就是自己拉一波远古，这两波远古清掉以后的话，经济能到6600左右。TB 这边也是在清远古，目前 TB 的经济追上来的速度还是挺快的，又是做了一个点金手。我觉得西罗，有好多人说西罗在朝着 AME 的方向在发展，但是从西罗现在的一个比赛出装节奏来看，我觉得他更像是在朝着圣子华链的方向发展。常常比赛对线崩盘，常常比赛补点金刷钱，这个东西，哎。拐着弯骂人，我没骂人，没有骂人的意思，因为他现在的就是，我真的见过太多场这个他被迫出点金，就是对线被打崩然后被迫出点金的局了。而这种局就是最常见的，我们在国内的一线职业选手里边用各种英雄都在出点金的，我只见过圣华烈。阿翠儿这边直接被秒，他被秒了以后呢，这个 TP 应该直接就取消了，因为没意义了，再落下来就没有意义了。这波蓝猫飞过来以后抓一下大牛，飞过来以后打一套拉住，然后再给上两个平 A 三个平 A， 漂亮。不过就是西罗有一个比较好的点，就是他后面的出装大多数情况下都是比较合理，他补经济速度快，然后后续的出装比较合理，团战的整个表现呢也不错，这个是西罗非常优秀的点。所以我就说西罗他其实如果这个对线能再强化一些，这个选手应该会非常的厉害。好，米波这波留住对手的狮王，直接秒掉。老干爹这场比赛的这个节奏打的还是小心谨慎，可以说是步步为营，也可以说是力求稳健。米波现在的经济8300，有人说米波刷的有点快吧，其实米波刷的速度正常啊，米波
甚至有点慢。这场比赛从米波的刷钱来说，甚至有点慢，因为他的刷钱速度甚至一直都没有超过对手的一个懒猫。那这个对于米波来说，已经是一个很慢的发育速度。在米波跟蓝猫的经济仍然持平啊，持平的一个状态。TB 的经济已经追到了全场第四，超过了马尔斯和蝙蝠骑士。对方的 TA 现在继续保持在全场第一，领先 TB 1500。关于说这场比赛的破折光的问题是吧？破折光的问题，谁来破折光呢？答案是没有人能破折光。现在大哥为20分钟10000经济算是一个标准点。现在的版本20分钟10000经济算刷的比较慢的。现在的大哥位顺的大哥是16分钟10000，非常顺的是16分钟10000，比较顺的是17分钟10000，一般发育的是18分钟到18分半10000，20分钟10000就已经很慢了。好，看一下这波直接秒这个 TA， 有机会，可以秒掉了。烟绝手的大招扑出来了呢，打了半天，但是给对方平均降了一下血量，并没有对点目标形成有效的杀伤。那么抓了一波 EG 的疏忽大意。老干爹的这个节奏，虽然这场比赛只进行过到目前为止啊，主动的进攻只进行过2次，但是每一次的收效都非常不错。虎狗大招能破折光吗？不能。好，这边蝙蝠骑士 BKB 拉起来，然后拉完了以后呢，米波过来在 Drake 这里又是一个泼油一个平 A， 牛的马尔斯被对方的蝙蝠骑士过来以后直接给完成了一波击杀。忘了说了，补充了10000算是路人标准，路人标准没问题，路人局的话20分钟10000，就完全可以。这边毒狗飘过来以后呢，再加老奶奶的突突 ，Planet 这边被对方电锯手收掉了人头。不过 TB 的经济已经追平了对手的米波和 TA， 蓝猫的经济并没有掉下来 ，TB 的经济紧追对手。三号位马尔斯的经济稍差一点的话，慢慢打不着急。下一个装备 BKB 完了以后，估摸着应该要去，给刷新做一做铺垫。给刷新做铺垫，主要看一下有第二个网吗？哎，这个网没连上，可以。莫言拉得非常的及时，没让对方连上，然后完找机会反杀。这块哦，这里直接选择了是一个魔晶钻地板，钻完地板以后 ，TA 在上面打一个平 A 啊，这个地方 TA 做的很聪明，他故意往这儿给了一个平 A， 让自己的弹道露出来，让对方看到自己的弹道。其实对方真追上来他不一定能够打得过，因为他的 BKB 还没有到手。但是呢，我要告诉你我在这儿，对吧，我告诉你我在这儿。而蓝姆这个蝙蝠骑士过来拉住毒狗直接秒掉了。 Vesper 的这个蝙蝠骑士打先手打的还是相当的精准，这波打完了以后，蝙蝠骑士和米波两个人在往树林里面找，这一个网没有网到兜进来。看一下蝙蝠骑士扔一个雷没看见，牛还在跑，你再叠油，米博还在往前追，然后呢马尔斯一个跳刀开溜，大牛这块再往前找啊，这个应该能看见了，这个能看见了，下一个跳刀还有6秒钟的时间。不过这波其实马尔斯已经拖住对手很长时间了，这里预判的一个网非常准，再接一发托斯，跳刀用不出来，大牛的一个大招上来以后呢，再接上一个分身的网一顿忽悠，最后拿到人头还是 Vesper 的蝙蝠骑士。
按说云玩家提问一下，可以驱散折光吗？不能驱散，折光不能驱散。我刚才输了这一局还能出现，还可以，因为，这届比赛就是现在两个小组的分数，整体排名的分数都有很多队伍的分数相当的接近。虽然老干爹的经济，这个排名在刚才我们看那个排名列表的话显示是在倒数第一，但其实他们小组的第六名到第八名三支战队是同分，然后呢上边的也就是第五名再往上的三支队伍还是几支队伍也是同分，而且只比老干爹他们多一个胜场，分数都非常的接近。他说这么晚还不休息，我这么晚我直播比赛得骗钱，我得给大家认真努力的解说比赛，然后呢来赚一点点钱养家糊口，可以多熬一会儿，问题不大。好，看看这一波大牛，漂亮，秒的非常的快啊！大牛直接被秒的话，意味着对方现在没有后手了。米波转身拉住。接榜，然后蝙蝠骑士拉住这个蓝猫，上来先起火，蓝猫秒掉了吗？没有，毒狗的一个关救下来了。这个蓝猫出来以后直接飞走 ，Vesper 的蝙蝠骑士被 TP A 死，漂亮。这边 A 仗有已经有了超大米波，但是电狙手这个地方扛不住，选择上去给自己的队友去争取时间，蓝猫再飞回来 ，nice， 西罗的 TP 疯狂杀戮，漂亮漂亮漂亮！这一波团战老干爹打得太 nice 了。刚才 Planet 的这一个关人啊，这一波关人的救援也是相当完美。这波漂亮，这波第一时间秒掉了对手的这个大牛以后，后续其实这个蓝猫差一丁点就要被秒了，然后毒狗的一个关直接救下来。蓝猫一旦被击杀掉了以后啊，严格意义上来说就是蓝猫被杀了，这波团也能打赢，因为大家可以看到蓝猫其实只有最后的一下飞回来去帮着拉了一下米波啊，超大米波，但其实没有他那个拉也能杀，他那个拉其实更多的是回来气一下对手。打完这波以后 TP 直接来到了16400块钱。他说想问一下现在智力跳适合什么英雄出，那么骑士这边跳过来拉住后边控制一个网，然后喂饼一条命打掉老奶奶，这个喂饼啊其实给早了，看看有网吗，这个地方出来以后直接网加上沉默啊，蓝猫两条命被秒。蓝猫这场比赛怎么再出的是冰甲呀？蓝猫这场比赛肯定要早点出 BKB 的呀。智力跳有很多观众说智力跳现在这个英雄就这个东西就不适合出，但其实，大家低估智力跳这个东西的价值了。智力跳这个玩意儿，它比普通的跳刀和其他的另外两个跳刀远了200的施法距离，而且它的 CD 只有其他跳刀不到一半，所以智力跳这个东西它其实是有英雄适合出的。上次有观众跟我说过一个英雄，我忘了是谁，但是其实是有用的。有人适合出，有的。上次有人跟我说，我忘了是哪个，但是真的很适合。
哇，这会儿马尔斯跳上来给上一下，蓝猫飞过来，对方奶了一口，拖了以零点几秒的时间啊，多拖了零点几秒的时间。黑弦啊，智力跳啊，对，有黑弦这个英雄，之前那个观众跟我推荐的时候，好像有黑弦这个点。这块马尔斯这个长矛没有中，TA 这块两刀三刀直接秒了，秒完了以后，老奶奶过来想秒这个墓碑没有成功，老奶奶自己被秒了。然后米波在后面和一个超大米波往回走，毒狗关了一下自己，自保成功。蓝猫飞过来以后留住米波 ，nice！ 超大米波被留住了，开始集火。这边分身分出来以后呢，被拉住，直接秒掉，可以。米波跟电绝手两个人被打死，己方只交了一个狮王，而且墓碑对方没打掉。这样的话，马尔斯大招定住大牛，大牛这块想给上一脚 CT， 不过被马尔斯直接一个长矛打断，钉回来。奇罗无人能挡，这波打完了以后，现在 TB 已经是六杀一死三助攻了。团队的经济实现了一个反超，老文爹在正面团战的时候感觉打得还是相当的不错，游刃有余。哦，这块 TA 跳刀走了以后呢，是开了引刀没抓到，折光破的稍微慢了一丁点。这蝙蝠骑士大招拉回来，看一下自己的队友 TA 上来给输出，跳刀躲掉长矛还是相当讲究的。最后这个人头又是 Vesper 拿到，这里有一个三阶代币还没有解。大叔智力跳，现在法系火女都在出是吧？反正他的七秒 CD 和1400的这个施法距离确实很香，而且因为跳刀他是可以享受那个就是以太的加成的嘛，所以加上以太的话，他那个跳跃距离都能达到1600多。这蓝猫飞过来拉一下电接手长矛加光秒掉，这里蓝猫被对方的贴打了几下，不过问题不大，没有其他的控制。 EG 这个比赛打的呀，整个队伍还是明显肉眼可见的松散，都打到三十多分钟了，然后还一直在被对手抓落单，然后抓这种两个人小规模的抓两个人，这绝对不是一个强队会出现的错误。三十分钟这种时候，对于强队而言，对方在干什么，有可能在干什么，有可能来抓谁，我应该从哪儿蹲，从哪儿去保，这个东西都是脑子在不停的在算计的。EG 这支队伍感觉就是在凭本能在打比赛，没有看到他们有什么太多，你看这种，就这种开悟的时机，非常非常非常的就肌肉，没有大脑。蝙蝠骑士跳过来拉住毒狗，上来先把毒狗秒了，秒完了以后呢，这里沉默住蓝猫，蓝猫没有做 BKB， 那么接着给网，还有一个阿多斯应该这边在走了，居然这居然让蓝猫走了，我的天，那还有一个米波的网没放出来，这有一个米波的网是没有放出来的。 TA 在后面击杀到了外队的狮王，
tower just went down.在比分18-171000的团队经济差，米波手里已经有羊刀了，跳到阿托斯加上羊刀。蓝猫不出 BKB 有没有说法？嗯，他可能觉得对方有蝙蝠骑士出 BKB 的收益不是特别的高吧，但我觉得还，因为毕竟这场比赛对方确实有蝙蝠骑士，但对方也只有蝙蝠骑士能够去解决 BKB。EA 也没出啊，两边的控制不在一个量级啊，两边的控制数量和控制的质量它不在一个量级啊。人家光米波这边就有四个网，但是蓝猫飞过来，哦，蝙蝠骑士能不能秒？应该可以，蝙蝠骑士这波直接被秒掉以后，大牛 CT 三连，这个技能全部打中，但是效果一般，蓝猫直接飞上来。已经完成了一波双杀，贴直接打一波爆发给一个阿托斯，然后一个网扔出去，然后马尔斯这个长矛给的不错，直接秒 TA， 漂亮 TA 90秒复活时间，蝙蝠骑士大牛买活也来不及了，来救不下来这个 TA。 这两波老干爹的进攻，老干爹在这个进攻方面，团战的进攻方面还是明显的要强于EG 的，这个后中后期的处理 EG 跟老干爹差的太明显了。为啥不推了？因为对方的两个人买活了，老干爹自己并不知道 TA 有没有买活，而且老干爹状态已经不太好了，继续和对手在正面去尤其是这种上高团，你再继续去硬打的话，对方一旦被米波留住人， TA 买活回来，这个是要出问题的。 TB 的变身时间也持续时间也有限，所以老干爹这个撤退是很合理的。这会儿马上天黑，天黑了以后老干爹选择回撤，这块米波给一个网，再给一个网，在这个地方再拖，但是你拖不住啊，这个拖是拖不住的呀，这是什么魔幻的操作啊，这是，这也不敢啊，这个也不敢传啊，这个门他们现在肯定是不敢传的呀，肯定是替上路一打过来。这什么魔幻的操作呀、啊？这是帮老干爹消耗一点肉身的血量。他们的整个的这个操作不是想卡 bug， 也不是这种卡法。想卡 bug 的话，是你所有的人都在这个肉身往路径上跑的过程当中，尽可能多的让这个肉身撞到自己。让肉山尽可能多撞人，然后你也不要被撞到这个台下面去，你要继续在那儿吃伤害。哦，这个被饼把他给喂出来了，不过还是被马尔斯一个端直接带走。那这样的话 TA 被击杀掉可以。他们刚才的这个做法应该是想卡那个 bug， 就是肉山在上下班切换的过程当中，如果他在走的过程当中撞到了很多对方的英雄的话，有可能会触发一个 bug， 就是他
比如说刚才这种情况，他从右下角传到左上角了，但是马上他又会从左上角传回右下角来，并且继续保持在右下角那个肉山坑里面。不是原地踏步 bug， 是回来，他会回来，不是原地在那儿卡着不动。这边老奶奶喂过来一个大牛，然后直接开大，大牛被瞬秒。米波能合体吗？合体合出来了，但是合体合出来了以后，也就是一个大肉块啊，你这个一个大肉盾在这儿让对方不停的输出。这边被打出来分身，被打出来分身以后直接钻地，钻地然后再出来，出来以后还是被蓝猫直接一个 A 杠的拉拉拳，然后呢 TB A 死。这样的话西罗又是完成了一波双杀，老奶奶出来喂饼打一下，蓝猫交掉自己的第一条命， TB 这边还是无限输出。马尔斯毒狗关完了以后出来直接给人个大招，掩护自己的队友，再次击杀了对方的米波，买活米波直接送走， TA 也被击杀掉。那么这样的话 EG 打出了 GG。好，恭喜老干爹二比零战胜了对手。那么这样的话，老干爹的哦暴走了，漂亮。那这样的话，老干爹后续的出现基本上就是这个主动权是可以捏在自己手上的了，就不用再去看别人脸色了。这个是一个比较好的消息。好吧，那么今天这场比赛就给大家做到这里。我是桑老大叔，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和直播的话，别忘了收藏订阅我的频道。咱们今天的直播也就到这里告一段落。然后呢，预告一下明天的赛程。明天的第一轮比赛是预计给大家准备直播的场次，应该还是老干爹的吧。明天没有什么事儿，应该是下午五点左右开始给大家直播。老干爹明天在下午五点的时候是对战Quest 啊，对战 Quest。然后呢，在明天的第二轮是星辰对战 SR 的比赛。好了，我是桑老大叔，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和直播的话，别忘了收藏订阅的频道，咱们下期节目见。